鱼塘的出水口啊，估计又被什么给堵住了哈。没堵住的话，这个排水量不止这么些，排水量很大的。好，刚刚跟老表在这边捅了一下，他没戴手套，搞得手疼，他就拿手套去。一个人搞不定，一个人使不上力。这个鱼塘啰嗦呀，麻烦哦，动不动就发脾气，不下水啊！估计里面的垃圾还没有清出来。每次你们桶只是捅开了而已，压根就没捅出来。但是垃圾没有出来，一直在里面。这样看水不也有挺大的？左边水大的话，它这里都哗哗的。现在把手套拿过来了。这个还是这样的。哎，刚刚。还笑的压根就使不上劲。吸个鼻，我发现西哥有疯牛病。疯牛逼。给大了一点。咦，抓到来了。行。好了。这么累吗？你试试。你试试。就这样了哈，这个水稍微大了一点。然后今天赶集，咱们去集市上面收鱼哈。有些人钓鱼，这鱼塘真的啰嗦，还有15年的租期。这鱼塘设计的不好啊，没有我那个20亩的鱼塘设计的好。人家盖子一开放水，盖子一关就纯水，方便多了。唉。我发现我干不了体力活，一干体力活就咳嗽。麻油来家，就这个。现在排水口就那样了哈，咱们去喂鸡。大家看一下，就这个鱼塘，15年的租期还有，一共租了20年。现在又在下雨，这一下雨，山上的黄泥巴都往鱼塘里面抬啊。就这么4、5天，这一块呀，现在淤泥又加厚了这么多啊！这个鱼塘真的废了，要养东西啊，感觉很难哈。像这样的鱼塘，水质太差了，一年365天，几乎是300天是浑浊的黄泥巴水啊！啰嗦了，又下雨，咱们去喂鸡。大家看一下，这一大块，全是这2天冲下来的黄泥巴啊！喂鸡了。饿死你们！就不会找别的路吗？这边啊！天哪，怎么会这么笨的鸡？走开，走开，走开，出来，往这边走。死了一只鸡呀！那一只歪脖子鸡挂了，脖子这样，它吃不了东西，喝不了水。这2只公鸡，这你都知道。看看，甲鱼塘的水已经差不多涨到极限了啊！这个不下雨了，就是这一阵雨过后，咱们就开始把时间腾出来，开始给这个甲鱼塘该围的围啊。不好意思哈，种果树。
我知道嘛，后面这7、8天都是下雨嘛。对，你想跟我说这个吗？是的，我这个甲鱼塘小哈，我这个甲鱼塘很快就搞好了。水太浑浊了，天天下雨。现在鸡也喂好了哈，然后咱们去割草喂鱼，去割草吧。走呗。啊，辛苦了，天天跟着我啊，不是割草就是喂鸡。你辛苦，我只是跟屁虫，我跟着，以后啥事也没干。